说这话恩不信，为人在世吃了亏，看他亏不亏。人生在世一百岁，吃亏是福一座碑。要想论论亏不亏，说古道今看是非。张板桥吃亏是福，写的美，哎哎哎哎哎，留下英名闪光辉。自古吃亏人常在，贪小便宜吃大亏。你若常把那个便宜赚，难免要把骂明白。哎哎哎哎，收养过时那个冬吃亏，哎哎，汉武帝封他在朝，把他君配，老鳖也常把那个便宜赚，到现在还把那个包袱背。再看看新中国成立后，有多少英雄豪杰常吃亏，焦裕禄带兵那个只眼尖，好通花开亏不亏？雷锋王我主人为了吴四平的亏不亏？蓝回不顾那个神兵痛，心系他人很很亏不亏？还有那豫剧里唱的吃亏歌，当干部就应该能吃亏，哎哎哎哎哎。